高山湖泊是山区高海拔的湖泊，通常靠近或高于森林线，并长期被冰覆盖。这些湖泊通常由冰川活动，目前或过去形成，但也可能由火山活动或山体滑坡等地质过程形成。许多高山湖泊的水源来自冰川融化，由于冰川尘埃和来自冰川冲刷基岩的悬浮矿物质，它们呈现出独特的明亮绿松石色或绿色。高山湖泊是由多种过程形成的，包括冰川活动、火山活动和山崩等地质过程。冰川活动是高山湖泊形成最常见的方式之一。当冰川融化时，会释放出大量的水，这些水流入周围地区并形成湖泊。这些湖泊的水源来自冰川融水，通常位于森林线附近或上方。火山活动也会导致高山湖泊的形成。高山湖泊的营养状况因湖泊年龄、周围环境以及人类活动的影响而异。一般来说，高山湖泊的营养状况随着年龄的增长而进展，例如形成后生产力较低，而生产力随着周围流域植被和土壤的成熟而增加。然而，农业和气候变迁等人类影响正在迅速影响生产力，有些湖泊的水位会改变。气候变迁对高山湖泊的影响包括：一、新高山湖泊的形成。随着全球气温持续升高，冰川退缩，流入周边地区的径流增加，将形成更多高山湖泊，导致现有湖泊进一步发生生物地球化学和生态变化。二、营养状况的变化。高山湖泊的营养状况、生物生产力水准随着年龄的增长而进步，如高山湖泊具有生态敏感性，容易受到气候变迁的影响，原因如下：一、地处偏远，高山湖泊往往远离周围陆地，缺乏泥沙流入，这意味着它们更容易受到温度和降水变化的影响。二、缺乏沉积物流入，高山湖泊的颜色和山地地形吸引了许多休闲活动。三、营养状况。高山湖泊的营养状况、生物生产力水准随着年龄的增长而进步，如